短席反党，老邓开讲，各位朋友好，见了你们格外亲。出大事了啊！根据官媒央视新闻的消息，2月22号，就是今天上午，广州市南沙区万顷沙镇立新沙大桥被船只撞击，桥体断裂，有桥上的车辆落水。据广州海事局的最新消息广州市海上搜救中心通报，截至22号上午10点，初步调查，涉事故车辆有4辆，电动摩托车有1辆，其中2辆车落水，其他3辆落至到船上。截至目前，有2人获救，2人死亡，1名船员受轻微伤，3人失联。事故原因正在调查，救援工作正在全力展开。大家看，这是事故现场的照片，大桥已经撞塌了，撞断了。根据爆料消息说事发当日5时30分左右，一艘集装箱船空载从佛山南海开往广州南沙途中，航经红旗砾水道时触碰立新沙大桥桥墩，致立新沙大桥桥面断裂。事故原因就是船长生意失败，炒股失败，蓄意报复社会，有意撞击桥墩，导致大桥倒塌。落水车辆中有一辆公交车，大桥断裂后，公交车随后掉落。官方说车上只有驾驶员1人。爆料消息说车上有多名乘客，基本无人生还。官媒《每日经济新闻》记者致电广州交通集团，有交通集团的工作人员表示，现在公交集团这边正在积极配合相关部门调查，等待政府通报，以官方通报为准我们这边没有消息可以提供。广州巴士集团随后发出公告说，落水的巴士上只有1名驾驶员梁金华，没有任何乘客，这是完全扯谎。车上至少客车上有10名乘客。事发现场的万顷沙镇西安村的村民告诉记者他听说三民大桥被撞断，上午7时的赶到附近，现场已被封锁。赶过去看，才发现有一台货车和公交车都掉在船里。其他围观的村民说事发在5时左右，发生巨响，连窗户都摇动了，是一次重大事件。官媒说涉事船主已被控制，桥梁已经实行交通管制。澎湃新闻的报道称被船撞断的广州南沙立新沙大桥去年刚完成新型防撞装置的加装，23年4月完成的波折钢板钢复合防撞装置的加装工作，这不到1年现在就被撞断了。除了广州这起撞桥事件，还有2起大案，是2起刑事案件。发案的时候官媒隐瞒现在嫌疑人已经被抓获了，官媒已经报道了。第一件是河南许昌鄢陵县马坊镇发生了一起重大刑事案，凶手刘峰强18号在湖北恩施被抓获。官媒报道受害者家属张先生表示，嫌疑人刘峰强是他们同村人。刘峰强于犯案当日手持汽油喷火枪刀具到张先生家伤人，张先生的父母、妻子、姐姐、哥哥和2个孩子都被烧死亡，妻子因此流产。被害者称这个刘峰强跟他家是有土地纠纷刘峰强是报复作案。第3起大案是福建泉州南安罗东镇被曝发生一起凶杀案件是17号发生的。有网传视频显示，事发地点已经拉起封锁线，有相关部门到现场处理。潇湘晨报就网传一刚服完刑男子杀害一女子全家情况致电罗东镇政府，工作人员表示需等官方通报，已有领导在现场处理，有多部门介入。南安市公安局办公室工作人员告诉潇湘晨报记者，涉案男子已被抓获，其他暂不便告知，需等后续通报。网传的消息是福建的这起案子是骗婚，说是被骗了彩礼15万，还被告强奸关了3年，然后昨晚就开杀了因为外婆家是同一个村的，应该保真。群里有人发视频截图了，一地的红色痕迹。这还有说女的骗15万彩礼，然后开房反手告男的强奸，给人家送进去踩缝纫机，男的出来后
全家已经死的剩一个改嫁的妈了。出狱以后报复行凶。最近国内这种报复大案呐频繁发生。有人说呀，打你的警察，骗你的传媒，拆你房子的房管局长，砸你门面的城管队员，判你冤案的法官。别傻乎乎的以为你在对抗整个权力体系，且为此感觉无助无奈。你要记住，所有的恶事都是个人借恶政恶法所为，他们个人从伤害你的恶行中获得工资，甚至灰色收入，以及人上人的快感。所以呀，你要报的都是私仇，别拿无法对抗国家权力体系作为自己懦弱的借口。从这个角度上说，如果官僚敢来惹你欺负你，你仍让他做好全家被攻击报复的准备。对这个官僚来说，他全家被攻击报复之前，也是不会有任何武装力量去保护他的，他也只能住在普通的某小区，出入的自己开车，甚至家人还得挤公交，孩子的独自上学外出，这正是他的软肋。攻击报复起来不会有任何难度。从这个角度说，官员们也会觉得自己冤屈不划算，真要为国献身，而且动不动就要献全家，这比起听命作恶所获得的收益，未免显得太不值得。把这点想通了，你们基本上就不会再跪拜惧怕任何官员了。只要你们稍微做出打听官员们住址、家属行踪的行动，他们立刻就会被吓尿，给你们送钱私了的可能性都有。记住，所有的恶事都是个人借恶政恶法所为，他们个人从伤害你的恶行中获得工资，甚至灰色收入，以及人上人的快感。所以你需要报的都是私仇，别拿无法对抗国家权力体系作为自己懦弱的借口。从这个角度上说，如果官僚敢来惹你欺负你，你应让他做好全家被攻击报复的准备。我们之所以这样说呀，我们总说冤有头债有主，出门右转是政府啊，不要把气撒到比我们更弱的人头上啊，那反而是懦夫。我们总说杨家是壮士嘛，我们想想刚才的这些话啊，就决定了要去怎么做，就不能伤害无辜的人。报复就是报复真正跟我们有仇的人就完了。我的中纪委海外举报中心成立以后啊，我的爆料邮箱收到大量的举报材料啊，我每天都会报一点。今天呢是报一个甘肃的啊，又是甘肃的消息。甘肃纪委监委派驻甘肃省公安厅纪检监察组的组长、省公安厅的党委委员、副督察长、副厅级赵志坚大搞权钱交易，充当大型医药企业的保护伞。而且这个家伙还跟兰州七里河分局的副局长关春明共用一名情妇，这都什么乱七八糟的。这个赵志坚呢，甘肃公安厅纪检监察组的组长、副督察长啊，他是64年生人，陕西延川人，90年加入中共，85年参加工作，西北政法学院法律专业毕业，现在是省纪委监委派驻省公安厅纪检监察组的组长，公安厅的党委委员、副督察长，2级警监警衔。跟他共用一名情妇的这个叫关春明啊，汉族，43岁，中共党员，4级高级警长，现任甘肃兰州市公安局七里河分局的副局长。赵志坚10几年如一日与上药科源信海医药有限公司法人魏烈军不法勾结，在甘肃省医药器械耗材药品行业进行私人关系拉拢，成立了甘肃莱美医疗投资有限公司，编织了巨大的关系网，从而为自己谋取重大利益。赵志坚还与关春明警长共用一名情妇，此名张姓女子与2名高级警官保持长期的性关系，分别陪同2位高阶警官出入不同场合，谋求自己的利益。这是这名公用情妇的照片啊，当地的纪委监委，你们看好了啊，这又是一位美女情妇。我在视频节目中啊，反复提到的齐齐哈尔34中学体育馆屋顶坍塌事件呢，官方终于出来调查报告了啊，调查报告啊，处理的这些人里啊，官员呢基本上都没有处理，只处理了34中学的校长。
区长呢受处理了，但是是因为别的事情啊，是因为承包工程另外的工程啊，他贪污受贿，他被留置审查了，跟这件事也没有关系啊。多数有责任的党员领导都是受到党内警告、行政警告处分啊，没有任何人因此负起刑事责任。抓起来的几个移交司法处理的都是跟施工有关的一些企业的负责人，所以是党员的就护身法宝啊，受党纪处分就没有什么刑事法律的处分。这个处理结果能够服众吗？湖南日前宣布全省开展解放思想大讨论，引发国内外高度关注。近日啊，山东省滨州市委书记宋永祥也召开解放思想大讨论的动员大会，提出持续开展解放思想大讨论是顺应开放大势的需要，是遵循发展逻辑的需要，是解决突出问题的需要，是追求品质盛世的需要，是提升干部能力作风的需要。湖南、山东相续高喊解放思想，引发国内外关注。我们得到的爆料消息说呀，山东的解放思想运动没有经过山东省委允许。山东书记林武是福建帮的人，与蔡奇的关系非常好。就是山东省委层级在省一级不会参与这场解放思想运动这场解放思想运动呢，就是滨州市委搞的。没有省委的支持滨州市委的解放思想运动一定会无疾而终，甚至会引起麻烦这滨州市委书记很可能最后会倒霉的。因为地方官你一定要知道中央领导人就是皇上在想什么。那习近平没有想解放思想，你在这乱弄，最后你不会倒霉吗？如果是聪明的地方官现在应该是提出什么习近平万岁应该劝进让习近平当皇上，你这样才能升官。你搞解放思想，倡导改革开放，最后就是李克强的下场。最近有一则视频在国内非常流行，但是已经被删除了，是著名经济学者格隆分析中国经济现状的一段视频。这段视频呢，来自格隆的自媒体频道谈古论今，侃天侃地。他在这一期节目中一开场就指出，中国的经济可能真的要成为孤岛经济，而被迫内循环了。因为外循环的几个关键数据在当今的中国都已经基本归零了。在这段视频中，格隆指出了中国经济外循环中的3个归零现象，呼吁公众对此保持高度警惕，不要稀里糊涂就做了韭菜。首先是人趋零，格隆表示，在新冠疫情大规模爆发前的2019年的第一个季度，从境外到中国旅游的人数有370多万人。可是2023年的第一季度数据仅有5.2万人由370多万到5.2万，这个数据连2019年的零头都不到。在这5.2万入境的游客中，有56%来自香港，有22%来自澳门。这意味着来自其他国家真正的老外也就只有大约1万人。他认为这意味着中国可能重新陷入了无人问津或者少人问津的封禁状态，就如同上个世纪70年代那样。但区别在于，这一次不是我们不让别人来，而是别人自己不来了。他说呢，我们经常担心外资撤离，其实比外资撤离更彻底的是，客户外商根本不来了，他们去墨西哥、去越南、去印度、去印尼了。第二是航班趋零，疫情前中美两国之间往来的航班每个月超过3800航次，平均一天超过100航次，而现在中美之间每天直航往来的航班只有4班，基本趋零。格隆特别指出，在过去70多年间，中国外贸生产总额70%的贸易顺差来自美国。他提醒大家，在没有战争、没有瘟疫的大环境下，如今中美两国之间每天只有4个航班，这意味着什么？第三是钱趋零。统计数据显示，去年第一季度外商对中国的直接投资额是1012亿美元，今年第二季度外商对中国企业的投资却只有49亿美元。这是1998年东南亚金融危机以来的最低值。另一个数据是23年中国完成募集的外币基金只有8只，而去年同期是114只，前年同期是792只。截止23年上半年，专注于中国的私募股权基金只募集了14亿美元，这个数据与21年上半年接近500亿美元相比，也是基本趋零了。
格隆总结指出，人流、物流、资金流是经济发展的3大核心。上述外部的关键数据均萎缩归零的原因究竟是什么？需要分析清楚。如果是疫情造成的，还有机会纠错调整；但如果是贸易战与政治摩擦造成的，就说明中国经济已经发生了结构逆转性的长期变化趋势，那可能就真的是我们这代人不可承受之重了。最后，他再次强调，中国的经济再次成为孤岛经济，其后果不堪设想。如果不能够做出根本性的变革，我们会吃大亏，吃难以弥补的大亏。欢乐环节，我们看一段视频，朝鲜人民是怎么讴歌他们伟大领袖金正恩的。习近平也在向金正恩学习嘛。我们看看朝鲜人是什么样的。점심식사도 건너신 채 우리 마을을 찾아주신 원순이 맑고 푸른 내 나라의 하늘가에 우리들의 행복의 웃음소리 더 높이 울려주시고 내 조국을 온 세상에 떨치어 주시려 첫눈비 내리는 험한 길 세상에 부름없어라의 노랫소리 더 높이 울려보지。 今天就讲到这里，大家记住，民心就是真相，民意就是力量。